喜欢吗？不要踩我Tony！啊，Tony，你怎么Tony？Tony，你怎么了Tony？Tony，怎么了？你们的大车碰历史了，我会替你报仇的。干什么？干嘛？
真香。画好了，画了4个，最喜欢这个悲伤蛙的这个表情包了，呵呵。我现在正在跟团队讨论下一期的选题，想做一个 BBQ 的主题，比较符合我们四川人的口味。给我一个，我吃。下期见，宝宝们，拜拜。